哎，那个我们跟 K 哥先一起搭，我们4个搭一个，4个搭一个啦。因为只有 K 哥会搭。你就把水东西咩啊？装在一起，哦，通过去。哎，所以他们来住的只有圣恩。那我刚刚是听到他，你觉得他会想让你吗？你既然赢得比赛，你就要好好享受这种 feel。你要好好的感觉那个赢家的孤单。真的。达达，你可以讲小声一点吗？哦，小声一点，小声一点，我们去看我们的房间。我怎么还是跟 Kid 在同一个地方？是不是？我就跟你说想过一组嘛。对嘛？是啊。气死我了！哎，来，我们就没关系，我们就来个台睡帐篷还是一个很有乐趣的事情。对啊，我们帮他搭一下，那就来吧，好不好？3个对不对？4个太可怜了嘛。要帮我们搭吗？对，这样他们来，谢谢。我的家庭真可爱，真洁美满又安康，姐妹兄弟很和气，父母都慈祥。因为我之前来都是睡那个，上一次是露营车，然后还有一次的帐篷是有那个双人床，今天是初次睡这个帐篷，而且是1人1间，还不错啦。因为我原本以为是那个睡袋，就是那种单人式的睡袋，对，没想到居然还有床垫。其实睡帐篷真的还行，唯一的就是离厕所好远哦，我都不敢喝水。还蛮温馨的啦，喜欢吗？还有帮我们罩这个被单呢。我会不会听到隔壁棚的打呼声啊？是谁 ？Kid 的歌吗？感觉他就是会打呼的人呢。其实我好像也会打呼，我后来就是跟别人出外景后，我发现自己好像会打呼，要不然我们就来比赛好了，反正他今天也不选我嘛。还帅气，我们就互吵啊，看谁比较没睡好，隔天表现不好就知道了。我们就跟他比赛打呼，晚上就是我跟他打呼的战场。各位室友们辛苦了，大家晚安。为什么我在玩很大就一定要住帐篷？好悲惨，而且好冷哦，这边湿气好重哦。年纪大比较怕冷。不是，这跟年纪大没有关系，是我心里冷。我现在心里觉得很心寒。好了，我对我自己心寒的。对呀。你看我自己要算数学要算错，还跟人家学做生意呢，真的不要闹。而且我跟你们讲，你们拍一下，你们拍清楚给观众朋友看一下，这帐篷里面真的什么都没有。然后重点是我们现在还连手机都没有。是你睡有办法睡吗？你不要骗人，你有没有办法睡？我会早点睡。你不会早点睡，赚8代，连手机都没有。好了，我要睡觉了，好累的一天哦。主要还是心累。今天还好吧？今天还好了吧？今天这还好啊，但我心很累啊，因为我又住到帐篷，而且我跟你们讲，其实今天一来的时候啊，我看到这一栋建筑，我心情非常的好。我想不管怎么样，至少我有地方睡觉。然后我想说，不可能再有帐篷了吧？结果我现在睡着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要睡了。你也太早起了吧？早安，早安。怎么那么早起啊？还喝咖啡，也太悠闲。因为平常要送小孩上课，所以习惯了。不是啦，不要叫我睡帐篷了啦。我讲真的啦，你们起来没？围起来，我们可以开吗？可以。一个女生一早说可以开，我跟你讲，她应该已经起来很久。我跟你讲，女生绝对不会跟你说啊，你现在可以进来。你觉得好睡吗？还蛮舒服，这边的空气就是很清新，会冷冷的，然后就刚好。疯了，方云，如果越叫越吵。方云，好，哎，你也起来了？哎，你们说你们睡得很好，没有，就是雨农睡得很好，我没有。
你没有睡得很对，好。你把它打开。不是，我要讲，大概可能快2点吧，就听到一票人习俗下来，你有听到吗？有。而且重点，这个人还很恶劣的一直喊大家的名字。哦，对，就是会叫你每一个帐篷。方云起床喽，方云，涛哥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干嘛？啊，来，2个女生叫 K 哥起床。皮尔哥，K 哥，哎，你看我闹钟响了，2点21分了。 2:21分干嘛？对啊，现在几点2点20，真的？真的。那你们2点21的时候跟我讲。221，我生日。哎，你们要起来了？我们自己已经起来啦，我2点22分就起来了。你们就不是弄，快把你们赶走。你就弄你的啦。我们都在这边看着你睡。好了，待会见。待会见。好 ，K 哥，待会见。好啦，我们3个来宾就傻傻的起床啦。小哥还进来就帮我们叫达哥，他也没手机。大哥在哪里？达哥在啊，走，我们就叫达哥。这间吗？先看有没有锁门。Housekeeping。他说不用，他说不用了。不好意思，退房时间到喽。退房时间到了啦。哎，他拍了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他为什么连一起床也是帅的？对吧？这到底什么原因？老天真不公平。老天真不公平！哎，你不要关门了，关门！他给我用链子，有安全锁。你是不是人呐？坤达，你打开啊，我们要突袭一下。哎，他全部开了。